了，知道了，不管。好了，半斤停。冷静，好了，半斤，停，好了，没事，好了，你看姥姥这好了，你看好了，这胳膊已经好了，没事。哎呦，这半斤，好了，对，拉着手和好多好。哎呦，这和好，你看小半斤你。非得把你是不是？好啊，小插曲，咱们和好啊！你踩脚了。来，交换一个你们的好吃的，咱们和好。半斤先表个态，去把你的糖，把你的糖拿过来。来，辅导你，我让你怎么这样呢？你站着。